皇上，奴才有话想要禀告。说。此话不方便在此讲，请皇上先移驾。现在就说。这。主子，奴才刚才领旨去帮着李太医捉拿刺客，可奴才刚一进去，这雪衣居士就说。说什么了？雪衣居士说，李太医还有易欢姑娘、丽妃娘娘，他们都是朱明联盟的乱党，而且他们都来自一个朱明联盟的基地，叫做明珠谷。雪衣居士真这么说的？皇上，此事事关重大，奴才绝不敢胡言乱语。不光奴才听到了，这几个侍卫也听到了，还有李总管，他也听到了。回皇上，雪衣居士确实如此说，可易欢姑娘当场就戳穿了他的诡计，并指证这雪衣居士乃是平西王派来的，他的目的是为了挑拨陷害。皇上，我兄妹二人对皇上一片忠心，天地可见，皇妹还在雪衣居士手里生死一线，皇上却在这儿怀疑他，若是让皇妹知道，他该怎样寒心呢？皇上，此番擒拿吴三桂的奸细，李太医和易欢妹妹都立下了汗马功劳，他们兄妹二人无异于是皇上的左膀右臂，此番这刺客还没有抓到，皇上可千万不要中了雪衣居士的离间之计，自断臂膀啊。是啊，皇上，这雪衣居士确是吴三桂派来的奸细，他说的话不可全信。皇上，此事事关重大，奴才只是不敢知情不报而已，现在只有雪衣居士一面之词，是非曲直到底如何，奴才也不敢妄言。凭什么？朕不会相信吴三桂的挑拨离间之计的。谢皇上。谢皇上。皇上，这雪嬷嬷武功极高，若强行动手，只怕会置欢妹于险境。不如先放他们离开，欢妹古灵精怪，一定能找机会脱身的。现在看来也只能这样了。你们都退下吧。是。